4个小球放到4个盒子里头。那第一问就是放到3个盒里头是吧？共几种方法？放到3个盒里头，4个小球3个盒子。大家看这道题啊，第一，它不是一个简单的组合问题，它不是说把这4个小球分成3组就算完了，是不是？它还得放到盒子里头。如果说把4个小球分成3份，这简单，是不是一个组合问题啊？它不是一个简单的组合问题。第二呢，它也不是一个简单的排列问题。要说把4个小球排序，这也是一个简单的排列问题，对不对？大家看到，看这个题目，对这个题目条件的理解，是不是这里头既有组合也有排列？应该是不是？这是一个排列与组合的综合问题。那怎么考虑这个问题呢？根据咱们的生活常识和你自己的经验，也应该能够意识到，我是不是可以这样：先选，再排，行不行？啥意思啊？先选是不是一个组合问题啊？是不是？这就是组合。这边呢就是排列。我先把4个小球分成3份，有几种分法。4个小球分成3份，几种分法？211吧是？就只能是211啊，一份俩，一份一个，还一份还是一个，是不是？4个小球分成3份，是不是只能这样？那好，4个小球分成3份，那组合问题，咱来个 C42，啥意思啊？4个小球里头随便拿出来俩啊。第二步，根据乘法计数原理，分3步进行吗？这不是？再来个 C11，是不是这个意思啊？注意了 ，C21和 C11又是平均分的。根据我刚才分析的那个6本书的例子，你这儿应该除以 A22，因为这2组是平均分的。然后这一步完成了，组合完成了，再乘以多少 ？A33，这3组，不对 ，A43， 4个盒子是吧？拿出3个盒子来排顺序，是144吗？那算算，是吗 ？C42。是6乘以2乘以1除以2乘以4乘以3，是不是乘以2？3、4、12，再12，是不是144？144。再看第二个，恰有一个盒内有俩球，共几种方法？恰有一个盒里头有俩球。4个球，一个盒里头占俩球了，恰有一个盒有俩球，和第一问有区别吗？和第一问没区别吧？一样的意思，其实是是不是啊？恰有一个盒有俩球。那只能有一个盒有俩球，对不对？第一问是不是也只能有一个盒有俩球啊？没区别。
是不是也应该是144啊？再看第3位，恰有2个和不放球，恰有俩盒不放球，是不是把4个球放到俩盒里头？那现在4个球放俩盒里头，是不是还得先选再排啊？那得把4个球分成几份啊？2份。是唯一的吗？这个分法不是，可以22，可以31啊。如果22分的话 ，C42、C22还得除以谁啊 ？A22。只要出现平均分的，都得除以它的顺序。还有一类是什么呀 ？C43、C11，这个不用出来吧？哎，2类。2个一组，分别是2个，一个3个，一个是1个。然后这就是组合这一步完成了，先组合啊，先分组，然后再分配，把这2份小球得分到俩盒子里头，再乘个多少 ？A42，说排列这是个 A42。大家算一下，这是它的答案应该是多少？好了，这是一个排列组合的综合问题啊。那么对这个问题啊，他把排列和组合2类技术模型综合在了一起。其实大家看这一部分非常简单，在技术问题里头，这3个它们的特征非常明显，方法呢，思考问题的方式方法也都非常固定。你只要细心一些，但是呢，大家看这2个原理是务必要穿插在2个模型当中，尤其是分类讨论，这是解决困难问题、复杂问题的时候一个非常重要的想法。分类讨论，还有一个就是间接技术，间接技术、分类讨论，间接技术属于正难则反的一种应用，加上分类讨论啊。是在解决较复杂技术问题或者较困难的技术问题的时候，大家必须要具备的一种意识啊。好了，下面呢，大家看到有5个小练习，抓紧时间根据我刚才讲的这3个模型的应用，完成这5个练习题。如果真是没学过这一部分的同学，结合我讲的例题，再结合前面的基础知识啊，尝试着做一做这5个小题。看看第一题想什么呀？选什么呀？应该，它有一个很关键的字眼，看到了吗？分年级，看到了吧？分年级举行班与班之间的篮球单循环比赛，我是不是可以分3类来考虑啊？分年级嘛，按照所在年级这个标准，可以把问题分成3类。第一类，高1年级，高1年级有几种比赛的场数啊？5个班，单循环赛，说 C52，是不是 C52？拿出2班来，说算一场比赛 ，C52场比赛。因此答案选什么？选 A。C52加 C72加上 C42。再看第2个小题，大家注意，你可以设女生人数是 X 啊，这样是不是可以建立一个方程啊？我设女生是 X， 这男生多少个？6减 X， 男生人数。他现在选仨人，至少1名女生。哎，看到至少这俩字儿，咱们有一个经验了。从正面如果分的类别较多的话，可以考虑反面吧。
他没有女生，那从这里头选6个里头选仨，说所有的选法是 C63，减掉 C6 减 X3，是不是应该等于16？对不对 ？S 等几呢？你挨着试试吧。S 反正不超过6，是不是？啊，不超过6，挨着试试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1是不可能，是不是？啊，5它也超过不了，因为1、6、5这样的极端值，说很容易发现它不行啊。X 只能是2，所以呢，这个答案是 A。你别看这个方程我怎么解啊，不用这样，不用去怎么解它，观察一下，结合极端原理做个实验，你就知道它只能是2。大家看咱们在你们期中之前学的那本书，什么推理，尤其那一部分讲的一些思维方法、推理方法还是很管用的。任何时候解决数学问题，它都是你必不可少的有力的工具和保障啊。再看第3个小题，大家看这道题涉及到一个2名，一个3名，都不能挨着，是吧？那较复杂的是不是3名学生还是？因此咱们可以考虑它的特殊元素有2类，那俩是特殊的，这仨也是特殊的。先考虑多的吧，咱先试一试啊。考虑多的，显然这3个人啊，先给他排好，是不是 A33？ 是不是？这是一步，显然需要分步完成啊。先把这3个人同校的3个人排好，剩下1加2这3个人怎么排？不离，哎，那是不是涉及到咱们刚才的办法？大家可以考虑一下，比如我这3个人，我用3个圆圈来代替吧。这3个人排好了 A33， 所以可以考虑插空啊。那3个人插空，那俩人也不能挨着是吧？同校的俩人，那俩人不能挨着吧？那我有一种办法，干脆他仨谁都跟谁不挨着行吗？剩下的这仨人，谁跟谁都不挨着，插空。那么这仨人排好队，把那仨人插到仨空里头行不行？那得哪3个空？你看这仨空行吗？啊？或者是这仨空行吗？行。他仨是不是也不能挨着？这俩空数必须得有人，对不对？2头在这头或者这头拿一个，因此这是多少？2倍的 A33。哎，放到这仨空里头，是不是 A33 那仨人？如果是头上这仨空，是不是也是个 A33？2倍的 A33，这是一类。这是剩下这仨人的一类，插到3空里头。还有一类，这仨人是不是可以插到2空里头？如果这仨人插到2空里头，说只能插到中间这2空里头，是不是？插到中间这2空里头怎么插呀？哎，对吧？这仨人插2空里头，说俩人都有一组是俩人的，从同校的那俩人里头选一个，和那个一个人的那个学校的一个人的一个学生说捆绑啊 ，A21 A22 啊，意思就是说，比如他俩是一个学校的，他单独一个学校的，拿出一个来给他放一块，拿出一个来说 C21 啊。给他放一块 A2 是他俩之间是不是有个顺序啊？
然后这分好了，再来个多少？再来个 A22，意思是这俩空里头，是不是？这样就是这个问题的答案。120吧，算出来120。再看第4个，4个商业广告，2个公益广告，要求首尾必须放公益广告，这个都非常简单了。先排公益广告呗，是不是 A22，然后再来个多少 A44就完事儿了，对吧？这是48个吧，48个。看最后一道题，从原点出发，每次沿坐标轴向正方向或负方向跳动1个单位，经过10次，落在了24处。它不同的运动方式共有多少种？它最后总的效果是24。我是不是先看横坐标吧？经过10次是2，横坐标是2。有多种办法？经过10次是2，但是这10次物 A、B 都是它的，是吧？啊，那我就这样吧，我设这个质点啊，我得搞清楚沿着横 S 轴它来回几次，跳几次，然后又沿着 Y 轴跳几次，这个问题的答案是不是才能确定？S 轴、Y 轴一共10次，因此我可以建立一个方程，我设沿着 X 轴，我简单写一下，沿着 S 轴正方向 A 个单位，负方向 B 个单位，可以吗？啊，正方向 A 个，负方向 B 个 ，Y 轴正方向 C 个，负方向 D 个单位，那么咱们可以得到 A 减 B 是不是等2啊？啊 ，A 减 B， 最后结果不是2吗？横坐标。那 C 减 D 是多少？4。A 加 B 加 C 加 D 是不是等于10啊？是不是？根据题目的意思，大家看，很显然 A、B、C、D 满足这3个方程。仨方程4个字母，显然这个方程的解是不确定。那么大家根据但是 A、B、C、D 是不是都是正整数啊？你观察一下这个方程的解是有哪些呢？可以是几啊？A 是1行吗？按照试试呗，做实验。大家看 A 是1行不行？1显然不行。A 是1的话，这 B 等几，它也等不了2呀，是不是？显然排除掉 A1 不行。那 A 是1不行 ，A 是2行吗？如果 A 是2，那 B 必然是0。A 是2 ，B 是0，那 C 加 D 是不是就等8？C 加 D 等8，是不是？那 C 减 D 等4，C 等几啊？必然 C 只能是6，此时 D 呢？2，没问题，符合题，是不是？别看着这仨方程不好解，做实验，
从2开始，这个实验成功了，是可以的。再看 a 等3，再试试行不行 ？a 如果等3，b 只能等于1。c 呢？a、b 都有了 ，c、d 就好解了吧 ？c 只能等于5，d 等1，对吧？那你再做个实验 ，a 等4行不行 ？a 等4，b 只能等于2，它俩加起来就是6，是吧？那 c 加 d 等4，c 减 d 也等4，c 是几啊 ？c 是4，d 呢？哎，让它等5行吗？如果 a 等5，a 等5的话 ，b 等于几啊？3。那 a 加 b 等8，c 加 d 就变成几了？2，c 加 d 等2，c 减 d 等4。a、b、c、d 都得是正整数哈，这是不符合题意了吧？那你会发现，既然 a 等5不行，往后更不行了啊！所以试验到此为止，结束了。也就是说，这个不定方程组的解只有3组，它的正整数解只有3组。那好，第一组的啥意思？这是第一组，这个质点沿着 S 轴正方向，跳动了2次，2个单位，然后再沿着 Y 轴正方向6次，负方向2次，是不是正好是24啊？那么所有不同的运动办法有多少种呢？你看这个吧，第一组吧，只要是S 轴正方向，只要跳过2回数就行，一共10回呢，哪2回跳的 S 轴正方向重要吗？不重要，因此应该是多少 ？C12、C86、C22，明白吧？2、6、2。第二类呢？C13、C71、C65，对吧？第三类应该多少 ？C14、C62、C44。这就是这个问题的答案啊。好了，这个今天这节课咱就说到这儿。